真的是，那因为他们有一个网络投票嘛，就李安妮是得到第一高票。哦，所以完全是公开透明的一个评选的过程。对对对，昨天有记者问，因为你又透明嘛，那个过程蛮透明的。嗯，对啊，昨天有记者问，就是李安妮，就是你是不是代表李登辉前总统？他很不高兴，他说我一句话回应，我已经60岁了。对，讲完了。他意思是说，我代表我自己，而且我是自己去推荐的，所以他一定很生气，要不然要透露女生的年纪不容易，对不对？为了反驳说，刚刚刘畅哥也讲了嘛，第一个他自己推荐自己，第二个他的那个网络上投票又高，对，第三个当然他也是李登辉总统的女儿啦。那说实在的啦，李登辉前总统要建议柯文哲事情，也不用透过他女儿李安妮，对啊，所以说这个倒是不用太。啊，李安妮那对这有兴趣？对，他其实是那个任务型国代他也是国大代表过啊，对他当过任务型国代，就是终结那个国民大会，就是把国大废掉的那一届，所以他有从政的经验。至少啊，所以他任务型国代，以前我们就听过他早期的时候听过他本来有从政的这种计划，原本他说要排台联不分区嘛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人选哈没有什么太可以挑剔的，重点是能不能查出什么东西，能不能做事，对，能不能做事。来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接下来是这个画面起来最有趣的哈，这个是在台北市的市长室，是不是？对。啊，这个是上周访问的时候拍到的画面，反光有点反光。当时柯文哲跟赵腾雄正在碰面，好，然后所有的媒体都跪在这边偷听，因为门缝在底下啊，门缝在底下。啊，你刚偷听留下？以前我们在跑交通部的时候有干过这种事，就是那时候每次只要有空难的时候，会听那个黑盒子座舱通话记录，有没有？他们会关在一个办公室听嘛？那我们都会像这样趴在那个门缝旁边这样子听。我讲一个例子，我那时候许阿贵在问翁大明的时候，对，当年华龙案。那个时候我们偷听，你知道，用那个 Walkman， 随身贴放那边录，是不是？不是那样子，你还把随身听要加两个的配备，一条是那个延长的那个麦克风，延长麦克风嘛，塞到那个门缝底下，另外一头要接耳机，同步录音，同步听，很清楚。可是通常都会有那个办公室里面的秘书，其实会来赶，因为他们只要开秘密会议啊，干嘛的，记者其实都会贴在门上听啦。我一个那个没有，这个证明说我们的媒体的这个通讯没有通讯配备之落伍。不是，那你要怎么样？对啊，没办法，窃听哦，不是窃听啊，你有那种比较可以延长的、啊、那嘟里奇啊那样，等一下。以前有人干过这种事，以前有一个大报记者曾经在跑中央部会的时候，就是在秘密会议里面放了录音窃听、哦，那就变窃听。那个是犯法，那就犯法。我老公公，你有那种延长自拍神器都有一个杆子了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就可以用比较那种贴在那边。我看过最先进是拿医生的听诊器啊，就直接贴在门上听，那个会放大，对，还真听得到，还真听得到。方一楠那时候也是在跑，好像也是在跑华龙案的时候，好像是他还是谁借了听诊器去用，对，还真听得到。洪一哥讲那个是在市政府的11楼，市长室，可是那个其实离里面真的很远啊，对，只是这些年轻，因为现在跑市政府记得比较年轻一点，他们很认真。希望能够听到一些什么东西，所以我刚才看的画面真的觉得蛮有趣的。其实听不到了，在立法院常常有啊，对，因为你党团大会蓝绿开党大会的时候，总是会有，对啊，总是会有，哎，今天我们要怎么样假动？我不满，谁不满？大家立法院隔音又烂，对，一整排都贴。立法院没有那么麻烦的，就在窗户边就听得到，里面就会有人赖给你的啦，对啊，但大家会听。而且那第三种就是刚才年宏哥讲的，有时候国防立法院里面的会议会。前面10分钟先给大家采访一下，后面改秘密。对，那你前面10分钟会放录音笔。对，他出去的时候我就忘记带走了。忘记带走了。对，他就会把整个东西要录下来。而且这个媒体的这个热潮真的是已经到一个匪夷所思的地步，就是封柯文哲。像我昨天去帮那个台湾的那个各个养鸡协会啊，还有畜产那个什么工会啊，哈，去做一个声援这样子，因为你每次就是不清不楚的无预警，就是休市4天。早上说休市，哎，下午就全部都不能卖，就连续4天。你知道那整个产业链，你知道做鸡还有除了养鸡场之外，还有那个中盘。
大盘、中盘、小盘，还有那个就是生鲜活对家庭事业的那个规矩都弄乱停，这样大概现在是不是被考出来啊？那你这不能，你政府不能这样子的，你的防疫没有做好啊，你的扑杀又全面，大概弄停这样攻击，所以我去做了一个声援，这样就对了。然后呢，就是然后有市长议长吴碧珠啊，有林瑞图，然后还有那个刘耀仁，还有那个副议长啊陈景祥吧，陈景祥对对，大家都来了。那还有养鸡协会，坦白讲，这就是呼吁农委会要正视这个事情，由地方来发起。请问这跟柯文哲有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，没有，他也没出席、啊，台北市也没疫情啊，对啊，没有，他在对面嘛。然后不是说个记者，好，说个记者就麦克风就渡过来了。我想说，我是声援农民的，你们猛啊，鸡什么问题吗？我还赶快再抓一个那个专家，对，没有，第一题就问柯文哲。最近的那个失言风波啊，哈，你怎么看呢、啊？你欧康好一条，我心想，这个跟这个今天的主题是有什么关系呢？那没关系，以欧康我跳，我得跳一宽高空啊那些。我说是这样子的，他的支持度应该有70%，大家都需要磨合，OK 哈、嗯，现在还是很支持他的。那他说你不觉得他这个快人快语啊那样？我说人有失言，马有失蹄，在所难免，这样是不是打高空、嗯、？OK 哈。我说要迈开左脚之前，要等右脚先落了地，这样子会比较稳。我也只能讲这种虚幻的东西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整个记者全部他周围的人全部都是跟他有关，不管什么新闻都是跟柯文哲有关。没有，这个情有可原，你知道为什么呢？因为柯P昨天是他上任以来第一天没有公开行程。昨天所有跑市长室的记者简直快得忧郁症，因为烤肉架也没了，然后。市长昨天一整天没有公开行程，长官办公室的长官电话一直漏来说啊，今天也没新闻啊，柯文哲今天干什么？所以他们已经快得忧郁症了。不过因为柯文哲实在是很夯，你知道那个电视台啊，就是长官都会一直逼旁边的记者说，你每天都要生出柯文哲的新闻来，因为只要一播到柯文哲新闻，那个收视率就会很清楚。还会有网友在我的脸书贴文说，他是真的每天在。转各大新闻台，就为了要看柯文哲的新闻，所以我们其实最近都会看什么柯文哲走路很快也可以变成新闻啊，柯文哲干嘛干嘛都会变成新闻。就是说，其实对于跑线的第一线的记者来说，他们也真的压力很大。当柯文哲没有公开行程的时候，他们怎么办呢？要去生出一条柯文哲的新闻，所以就跑去问你柯文哲怎么样？其实你怎么看？美人姐，再给我补充一下，因为美人姐之前有讲过。亚斯伯格的人都是高智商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当我们在礼拜三看到第二天的行程，台北市议会有虞美人要吃鸡肉的时候，大家就会搞到后面开问柯文哲，亚斯伯格，对啊，所有台都一样啊。然后现在所有的四大报，现在已经到六大报了、啊，现在每天都会预留两个版哦，先不要做什么东西，就是要等柯文哲，因为柯文哲我现在讲不是市政版，是全国版，要留两个版，每天都要先留给柯文哲，因为反正他就算到了晚上7点还没有行程，他8点可能突然PO个脸书，马上就挤上去，所以都要留版给柯文哲。你看台湾指标民调昨天做的政治人物的好感度跟反感度，第一名是陈菊，第二名是别忘了柯文哲，即便讲话这么多风波，他好感度是第几名？第二名，只输一点点，他的好感度，他的反感度。很低哦，对，有了，我也讲了，我说你不能期待一个人情世故通透，又八面玲珑的市长，但是呢，他要做一个非常的什么叫整这么这个沉疴已久的这个市政啊，要能够雷厉风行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呢，这个所有的这个情面都不顾的去做这个事情，不可能嘛，这太冲突了嘛。就不可能一个人可以满足你这个又满足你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就像你们找女人也不可能，又要漂亮又要乖又要聪明又要体贴又要独立养家，哪有这样子的？谁去找女人？对不对？啊，谁去找女人？王世清，你干嘛去找女人？找对象，找对象，找对象。OK， 我们不能用这样的，对不对？一个人身上要他有这个那个，就不能嘛，不可能。不是，所以问一下温生，就是说，柯文哲身边哈，因为他真的还蛮有时候做事情还蛮不留情面的啊，那他身边有没有这种，比如说可以像魏征这样谏言的人？都不在台面上了，大概都私下，因为台面上那几个我看大概半斤如半斧吧。那柯P给人家感觉就是一个酷吏嘛，比酷吏还酷吏，所以可能像张富美或者像纪政啊、这几个老大姐啊，
大概会比较跟他讲一些比较实际的话。嗯，哦，特别是张富美，我觉得张富美真的是，不愧是在阿扁执政时期干整整满八年的一个政务官。嗯，哦，因为他侨委会委员长做满八整年。嗯，张富美让我比较感动的就是说，他曾经跟柯文哲讲，你一定要注意你身边某一个人。嗯，哦，如果哪一天你不信，哦，去坐牢，讲到这么重哦，嗯，绝对是这个人害的。已经讲到这个程度了，这么直接。那柯文哲还继续用这个人吗？似乎是啊，但是不是在台面上啦，就是也算他是在外围的一些幕僚，不是在没有在府里面。对，胖胖的还瘦瘦的。我想那个人出现，我们大概如果每个人说这个人，大概都会举手，是不是有肉有肉？不会，我不会举手。那应该去请张富美讲。现在至少柯文哲他是准时下班的，嗯，好像他为了那个司机，嗯，因为司机啊一定要送他回家嘛，所以大概听说陈佩琪比较高兴，当了市长，他不安那无名无利的，嗯，他准时。以前出去啊，跟他出去跟他胖去，等下他 Q 掉。可是他回来十点钟，他回来也是一直在传 Line 啊，对啊，而且也是在滑手机。对，没有，他到十二点多还在传。因为上一次那个破头那年那个，嗯，他给我赖是大概12:15，嗯，我说知识体大，你不要等闲视之哦，明天要准备赶快灭火了，嗯，12:15就传过来，然后那应该要怎么样处理？嗯，他那一天是在，就是道歉的嘛，就对，就是那个破铜烂铁那个事情，他。